我们常说的宠物火化炉其实有两种，一种是固定式火化炉，一种是移动式车载火化炉。那么固定式火化炉了，因为它的体积比较大，所以我们一般会把它放在厂区工作间，对宠物进行室内火化。火化炉基本上都是用柴油燃烧的，火化的时间也会因为宠物的大小和实际重量不同，火化的时间也会不同，一般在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就能火化完成。移动式火化炉和固定式火化炉各有利弊，随着人们生活水平的提高，宠物火化也要有仪式感，这样主人的心会相对舒服一些。作为宠物殡葬行业的大老板，与宠物的分别建立了一个具有仪式感的火化过程。宠物主人可以亲自按下开关观看宠物入炉，全程观看宠物火化过程，以深刻的记忆作为自己的思念。移动车载火化炉的好处，可以省房租，有语音提示大城市。其次，可以避免同行举报后搬家的麻烦，也是目前宠物殡葬行业普遍存在的问题。另外，移动火化车不需要场地，可以避免一些政策约束，比如环境影响评价、动物防疫合格证等。移动式火化车的缺点，一般炉子小，不能火化大的宠物，也不能集体火化，多个宠物一起火化。移动火化车的改装也需要向工信部备案，否则年审不通过。